好，资深媒体人黄光芹他就爆料说，韩国瑜的国政顾问团总召张善政跟鸿海创办人郭台铭是要了500万元。除此之外呢，还三不五时就打电话告诉郭台铭的幕僚说，我没有要去顶韩国瑜。黄光芹就说了，张善政跑去当韩国瑜的国政顾问团总召之后，只留下一句话，说因为郭台铭没有找他。黄光芹还说，张善政常常标榜着无党无派，根本是个假象。之前敲锣打鼓的说要选总统，其实也是别有用心。好，国民党总统参选人高雄市长韩国瑜的副手呢，到底是谁迟迟未定？那么当然各方是力拱韩朱佩，是吵得沸沸扬扬。但是呢，朱立伦其实不改立场，像是昨天呢，他又再次强调了，这韩朱佩是不存在的事情，要大家不要再吵这个议题。那么传出韩国瑜呢，还想要跟朱立伦同台造势，那么似乎呢是不放弃整合。不过党内大佬的这问题却是棘手的，因为像是前总统马英九都已经表态了，不会再帮韩国瑜站台。那么态度始终暧昧的前立法院长王金平呢，其实也是分裂的潜在因素。今天获胜的是朱队友。不止最会钓虾，前新北市长朱立伦更是最会拉台选情，接连帮立委参选人辅选，但到底要不要帮自家总统参选人韩国瑜？不存在的事情就是不存在的事情，这是有一些人见风插针的一些讲法。朱立伦绝对是一定帮忙，不要位置。言下之意就是要大家别再吵韩朱佩议题。是韩国瑜自己要去衡量，自己要找一个他觉得心目中，跟他能够最搭配，而且最能加分的人。您自己的意愿呢？你有？我觉得现在不适合谈这个。连同样有意复仇的国政团总召张善政都认为朱立伦最加分。29号，朱立伦要再度南下帮选将站台，传出韩国瑜又要同台造势，似乎不放弃整合。只是党内大佬更是棘手问题，前总统马英九也在被嘘之后，未来婉拒再帮韩站台。韩国瑜的立场当然是国民党内任何一位这个有利人士都要去争取。我们蓝军唯一的母鸡就是韩国瑜市长，我们要多给韩国瑜市长加油鼓励，包括马英九总统，包括我们这个历任党主席，包括朱立伦。党内人和有待加强，对于独立态度始终暧昧的前立法院长王金平更是分裂的潜在因素。什么跑都没有关系，反正我讲过，上天要我来选的话，上天一定会安排一条路让我走。他现在不选，我当然要寻求这个机会，但是我都是很自然的，我不会去强求什么。王金平为参选保留可能性，国民党的整合难关，韩国瑜每一关都很难过。记者综合报道。在家chill，不如在外chill。